美味。美味，大家不要误会啊！今天的咖啡机啊，不是主角啊，主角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随车的一个移动电源啊。今天这个车呢，我们跟它升级了一个驻车空调，加上一个5.5度的移动电源。可能大家在安装移动电源的时候，最关心的可能就是一个线路安全问题了啊。这一块等一下给大家看细节啊，让你绝对的放心。然后呢，移动的一个电池的话，我们是安装在后备箱的这个下面啊，是一个5.5度的磷酸铁锂的电池。大家都知道，磷酸铁锂的电池相比于锂电池的话，它的稳定性会更好一些，所以说安全性这块也更加有保障。然后呢，所有的电池啊都有中国平安保险承保的啊，所以大家可以放1万个洗脑。还有呢，我们给它配备了一个行车充的一个充电模块，只要在我们开车的时候啊，就可以给这个电瓶里面进行充电，随时随地都有一个220伏的电源啊，3000瓦供你使用。你随便什么烫火锅、煮饭、看电影，搞任何需要用电的啊，都是没啥问题的。我觉得现在电车最大的一个优势是什么呢？就是在我们需要午休或者需要露营的时候，它可以随时随地的把空调打开啊，那种电车的安静感让你的午睡非常的 nice。但是我们现在加装了这套移动电源后呢，驻车空调也可以一并实现。现在我们驻车空调的一个控制面板的话，我们跟客户粘贴在这个位置，因为这个位置的话，第一个隐藏度比较高，第二个操作起来非常的方便啊。现在我们全车已经熄火状态下了，我们只需要按一下开关就可以打开我们的驻车空调。这个按键的话，就是调整我们的风力。响的声音没有？我们现在原车没有启动，空调也没有启动的啊。所以说我们在夏天露营的时候啊，或者你坐在车内午休的时候啊，可以给你提供一个非常好的、非常舒适的一个空调环境给你。我觉得这个功能和对外放电的功能是我们油车现在最大的一个短板。通过加装这一套系统的话，就可以使我们的传统油车变得非常的完美了。好的，在功能上和使用场景上给大家已经说完了，然后在安全上，我必须再给大家强调一下，走线方面我们全部采用了一个隐藏式的走线，然后线束上面的话，我们也增加了一个波纹管在阻燃和隔热方面都有非常好的一个效果。然后呢，所有的线束我们也是用端子或者标签作为一个标记好的，在后期的维护或者检修方面的话，都会更加的清晰明了。可以看到线材的话，全部是超国标的一个线材，上面都有标识的耐热200度，然后54个平方的优质线材。在线材安装方面，我们做好了充足的安全措施，在原理上我们也给它做足了充分的准备。在行车充到移动电源端呢，我们也加装了一个过载的一个电流开关，然后在移动驻车空调位置呢，我们也加装了一个过载的一个电流开关所以说如果电器在超载的时候都会有多重的保护给到大家，美味。各位老铁还有什么功能想实现的，欢迎在评论区留言。